根据秘密证人的供词，莫继平教唆张国煌设立空头公司正联生技，掏空56亿资金。对于这样的指控，你们承认吗？我的当事人只是不巧跟张国煌用了同一个会计师，正联生技发生的任何事情与当事人一点关系都没有。至于为什么秘密证人会编造出污蔑我当事人的不实谎言，他到底是谁？我非常好奇。检察官可以传唤秘密证人的吗？证人司已经准备好了，我们开始。证人司，听见我说的话吗？听见了。请证人司详细说明莫继平和张国煌的关系，我问你答。好。证人司，张国煌曾经告诉你，莫继平利用张国煌当人头设立空头公司，对吗？证人 C， 请回答。没有，没有的事。证人 C， 我的问题你听清楚了吗？莫继平是否利用张国煌当人头设立空头公司？拿什么来威胁他？律师跟当事人之间最讲究的就是信任，你对我一点信心都没有，小心李董会不开心哦。张太太，到底怎么回事啊？我也想知道这是怎么一回事。不知道是谁传给我的，可是润润被拍到就表示他被人跟踪了。你不是有保证过要保护我们的安全吗？为什么现在会这样子？为什么润润会被跟踪？我们都已经搬家，润润也转学，为什么他会被拍到？你答应过我的，为什么？你先冷静一下，我们一定会调查。我不要你们再调查现在只有瑞瑞了，如果连检方都不能够保护他的安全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做不到，我没有办法当秘密证人了，对不起。该道歉的人是我，不应该发生这种疏漏了。张太太，对不起。一定有内鬼，不是地检署就是警察。我查过了，每天会有两名员警护送张太太的儿子上下学，那张照片拍摄的地点就在校门口的对面，当时有很多接送孩子的家长，根本不知道是谁拍的。出这种事，我真的是愧对张太太。对方要采用秘密证人是张太太并不难，重点是那个对方就是莫继平。莫继平已经被你逼到墙角才会出招。先是大吉哥，现在是詹太太。徐姐，插手郭志伟前几天也出现在事务所。怎么没听你们说啊？报警了吗？报警有用吗？你们连秘密证人都保护不了。大吉哥的安全我们自己负责。我们现在是在跟时间赛跑，徐姐，我们到底能做什么？没有詹太太指证，很难把莫继平中关系人转为被告。是我带詹太太来找你的，我也要负责。他一定是太害怕，所以才不敢出面作证，我来说服他。可是我说会说服就会说服，反正我负责到底啊。我可以去找吴静涛吗？找他做什么？骂他，揍他。好歹我也是个律师，我不会这么幼稚。我会先跟他讲道理，讲不听我再骂，骂不听我再揍。走了。我越来越觉得他很像他爸爸。不尊重我就算了，刚刚他还问你可不可以，你都还没同意啊。胜利事务所最大的特色就是没大没小。那开玩笑了吧？真的会揍吴静涛？大家好，我
我是叶星辰，订阅东森创作 YouTube， 一起支持王牌辩护人。